Good morning， 今天早上呢，我其实要在家里面办一点事儿嘛，做一点事情，然后再去上班。那之前呢，可以跟大家先介绍一下，我自己买了很多好看的文具，笔袋真的超级好看，配色非常低饱和的。这个侧面有一个这个扣子，可以把它打开，这样就可以把笔袋这样拿起来了，关起来就是这样子的，就很方便，而且它里面容量很大，其实你放10几20支笔，我觉得完全没有问题吧。买了另外一个笔袋是这个颜色，它这些袋子都是可以拆下来的，就放在这里就可以当一个笔筒在这里。女生的话还可以放那个化妆刷，容量真的都很大。它这里面还有夹层，你可以把比如说橡皮擦呀，或者一些便签啊放在这里面。除了这个以外呢，我还买了他们家的一个本子，是这种非常 ins 风的哈。它这个本子吧是那个 B5 的大小，一共带有40张的样子吧，平均一个呢也要3块钱左右。哇，这颜值真的是绝子了！这个人怎么这么会购物呢？你就说啊，还有我新买的布朗熊的，这个是自带的一个收纳盒，真的很方便，就可以省去笔盒了。这棕色黄色，是一个联名笔。很流畅好写。这个是一个日本的牌子，叫什么 Plantio 大耳狗联名的一支笔吧。这个也是日本的派通和不二家的一个联名。这个好像是蜡笔小新是斑马的，这个就是国誉的，它和那个什么萝莉塔 K 太顺了吧！你看我就是在摸鱼吧，光介绍这个笔就介绍了半天。那我就先赶快的高效率的干一些活儿。中午准备去吃一个特别好吃的，一会儿给你们看。我喜欢吃这个的。这个汤是炒起来的，你知道吗？可以把这个放进去。光盘行动，一个这个呢，大概要50块钱，真的很贵。然后展现韩国传说中的冰美式。准备下班了。现在我准备去看一个文创店，这个文创店算是这边非常大的一个。看看可爱的文具吧。之前买了很多这个装饰那个洞洞鞋的，超可爱。这个好可爱。哇，我想买这个很久了，一直都没有买。好可爱的水杯。你家现用的就是这个。好了，什么都没有买到，我还是先回家吧。来坐韩国的公交车。먹동，먹동，好久不见啦，먹동 안녕。再来买点水果。看我买了这么多水果，一共花了就是人民币150吧。哦，终于回家了。你知道吗？韩国这么一个垃圾袋啊，3块钱。今天就随便吃点吧。这个是一个方便粉丝，特别好吃，辣味的，而且它这个卡路里还很低。出了塞尔达的这个预告片，我要赶快回来看一下。哇，这啥啊？红月，疯了疯了疯了！哇，再看一个中文版的。哇，汤牵手了。还有开飞机，就你感觉真的可以自己 DIY 一个这种交通工具。但是我最近都特别忙，没有时间玩游戏。趁现在有空玩会吧。哦，谁？现在吃晚饭，那个。再工作一会儿。晚安，拜拜。